曾经，这里是能让音乐和文化自由思考和彼此冲击的地方。直到事件发生，它经历了人性的贪婪、黑暗、民粹的洗礼，以及政府的忽视。曾经的一切都不复以往，熟悉的场景也都已然陌生。我们曾试着用文字、情感和各种能角力的力量来唤醒、挽回它。可惜在都市转变和文化冲突的进程中，我们的力量太小，无法促成一个更客观且美丽的结局。但我们千万不能遗忘它，要记住它带给我们的教训，正视它，并在未来避免这样的故事再次发生。你有多久没有再次好好的凝视这里，感受空气中的味道了呢？现在我们选择用音乐来悼念它，试着勾勒出它原本的样貌，并记录下这一切。而不会改变的是，这里依旧是我们的家园，我们会继续在这片土地上努力，唱出我们的歌，并让这个社会、国家能开出更漂亮的花朵。